天气热啊，花多毛以前种的洪亮，信用卡自己添到凯小小花语，蓝莓都熟了，蓝莓都熟啊，一串串开果，一串串蓝莓，糯，一圈圈啊，蹦迪啊，嫩，枇杷树啊，仙人掌，葡萄龟种羊做2只龟啊，本身系5只凯，哎，4走3只，只快吹到1年1度凯，黄皮成熟期啊，一树都黄皮呢，都系东莞凯寮部，一个几2年凯，一个老建筑群，全部老房子啊，低泥墙凯，泥墙凯房，极系等于外国人口讲凯贫民区啊，那都系贫巷 ，OK， 哎呀，扑街了我赢了，种左2年，脸区又开始有寒多果，哎 ，never maybe not maybe， 路边梧桐 no， 云南就无知有卯花海，耶，台湾够收球啊收球，原先就死下，看到曲一家又系发汗，个什么一股就逼嫁火哥，哎，买反离变左单鬼样，一滴都无贵，无该啊，哎呀，毛爷做重点花，哎呀。自己添到少花園，藍莓都熟啦，藍莓都熟啊，一串串嘅果啊，一串串藍莓，嗱，一串串啊，一蹦跌啊，枇杷樹啊。仙人掌、葡萄、龜，養咗2隻龜啊，本應係5隻嘅，死咗3隻，可惜。快脆到1年1度嘅黃皮成熟期，一樹都黃皮。呢度係東莞嘅寮步一個幾廿年嘅一個老建築群，全部老房子啊！啲泥牆嘅，泥牆嘅房，即係等於外國人口講嘅貧民區啊！呢度係貧民區。哎呀，仆街油，我呀，種咗2年咧，佢又開始有咁多果啦，花，呢邊唔同呢邊，呢邊唔同嘅喎。比較雲南就唔知有冇花開，係啲葉跌到咁犀利，可能開有台灣金啊，繡球啊，繡球原先就死下，看到佢嘅係個花開。個神秘果就弊家伙咯，唉，買翻嚟變咗咁貴樣，呢啲都唔貴，唔貴啊！哎呀，冇嘢做啊，種花，哎呀！
所以就没有鱼了，这几竿，老是拉来拉去的。